两个赛亚人降落到了东之都，还引起了大家的围观。光头的那个叫纳巴，比较矮的那个叫贝吉塔。只见纳巴食指与中指合并一台，产生了剧烈的爆炸，波及范围甚广，所见之处灰飞烟灭。贝吉塔让他克制一点，要是把龙珠毁了，就没得许愿了。他们先要去找战斗力最高的人，却发现战斗力超过1000的不止一个。看到电视直播的布玛想去帮忙，龟西人怕添乱阻止了。悟空还在蛇道飞奔，贝吉塔他们朝着比克和悟饭前进。克林先跟比克他们会合，之后贝吉塔就来了。贝吉塔听出比克就是干掉拉蒂茨的人，纳巴认出比克是纳美克星人。纳美克星人不仅具有超强的战斗力，还有不可思议的能力，比如会魔法，所以造出龙珠也是正常。而此时天神才知道自己是宇宙人，并说第一次制作龙珠的时候就有熟悉的感觉，想必在故乡也有类似的东西，多么明显的伏笔。此时贝吉塔拿掉了战斗力探测器，为了助兴，纳巴拿出六个种子埋在土里，浇了一点绿水之后，六个蔬菜人就从土里长了出来。蔬菜人快速移动围住比克他们，还展示了下自己的战斗力，接着迅速发起攻击。悟饭此时看呆了，结果被蔬菜人揍了一拳，还好比克站出来挡住。此时天津饭和饺子到场，杨木茶也赶来了，一共六个人。贝吉塔提出刚好和蔬菜人一对一，他派出一个蔬菜人进攻，被天津饭推了回去。蔬菜人落地之后，从脑中喷出腐蚀液体，大家立马闪开。比克闪开后又回来带走悟饭。那边天津饭一个肘击挡落蔬菜人，纳巴惊讶战力1200的蔬菜人会输，贝吉塔则直接干掉那个蔬菜人，因为他过于轻敌，仿佛肮脏的烟火，并提醒剩下的五个要全力以赴。接下来杨木茶自信出场，他让克林靠后。因为被地球神龙复活过一次之后，就不能再被复活第二次。顺带一提，悟空还在飞奔，我们就先别管了。杨木茶和蔬菜人同时消失，比克现场指导悟饭，通过气来判断双方行动。悟饭认真学习，终于看清了双方的行动。杨木茶明显处于上风，一个闪现过后使出了龟派气功，蔬菜人被打落坑中。这里还有电视直播，杨木茶自信的想要一挑四，突然蔬菜人冲出来抱住杨木茶，然后他就自爆了。杨木茶这个画面火遍全球，全书还买了 T 恤，杨木茶就此挂了。克林非常生气的准备报仇，他集中力气于双手之中，使出了爆裂空击弹，气弹飞到空中后飞速分裂下坠，击中了两个蔬菜人，还有一个躲到洞里，同时还击中了贝吉塔和纳巴。突然蔬菜人从洞里跳出来攻击悟饭，被比克一把抓住，给了一拳之后抛向空中，一个嘴炮直接干掉。悟饭过来道谢，比克傲娇不接受，但是贝吉塔和纳巴一点事情都没有。终于轮到纳巴出场，他抢先攻向了克林，比克闪现挡住并回击，纳巴闪过远处的山被毁，接着纳巴闪现到比克旁边，一脚踢飞了比克。纳巴开始聚气，大地都在颤抖。饺子的超能力不管用，纳巴全身被电流包围，饺子尝试用超能力干预，被纳巴一个嘴炮击飞。接着纳巴攻向了天津饭，一招就让天津饭的拳头重伤，接着又是一拳，天津饭的左手直接被打断。天津饭跳到空中想要回击，却被纳巴一脚踢落。克林不顾比克的劝阻冲了过去，纳巴手一挥，地面炸声四起，一个深不见底的洞赫然就在眼前。此时饺子飞到纳巴身后紧贴，任凭纳巴撞击就是不放手，他跟天津饭道了一声谢谢，并叫天津饭别挂掉，于是自己就自爆了。天津饭备受打击，可惜纳巴还是没有事情，并且饺子已经用地球神龙复活过一次，因此不能再复活了。天津饭发疯似的攻向纳巴，依然没有什么效果。比克叫住冲动的克林，说要寻找纳巴攻击时的破绽。此时天津饭又吃了纳巴一拳，纳巴准备了结了他，比克突然出现将纳巴打飞，克林接着一击将纳巴打到悟饭这儿，而悟饭却吓得躲起来。比克和克林立马出击，可惜回过神的纳巴已经躲过，天神已经预感到比克在劫难逃。天津饭用尽最后的力量使出气功炮，纳巴仿佛一点事情也没有，天津饭也就此挂掉。克林悲愤地呼喊悟空，贝吉塔突然叫停了纳巴，并询问了悟空的事情，叫的贝吉塔准备等悟空3小时。纳巴这暴脾气不肯，结果被贝吉塔呵斥住了。比克这边只剩3人，贝吉塔等悟空的原因是因为觉得他背叛赛亚人，必须受到惩罚。克林提出不然先逃跑，比克说肯定逃不过。悟饭想让比克再锻炼下自己，比克怒斥他是胆小鬼，便赶他走。悟饭伤心地往旁边去，却被纳巴阻止，说他想逃。悟饭说纳巴是个大光头，纳巴很生气，贝吉塔在笑。为了打发这3小时的时间，纳巴从眼睛发射光线，干掉了那些直播的人。终于旁白说3小时到了，纳巴脱下战斗服准备战斗。比克制定作战计划，克林攻击纳巴吸引注意，比克趁机抓住尾巴这个弱点，然后悟饭全力攻击。此时悟空刚好赶到阎王处，天神再次接应，悟空直接跳下天神殿，猫系人丢出仙豆给悟空吃，悟空做了筋斗云，立马赶往现场。比克这边则开始了他们的计划，但是被抓住尾巴的纳巴
却朝着比克的天灵盖来了一肘子。贝吉塔指出他们才不会放任弱点不锻炼，比克被纳巴丢了出去，接着纳巴两下就踢飞了乌饭，再次攻击的时候被克林打飞，然后克林单手朝天凝聚出了气源斩朝纳巴丢了出去。纳巴准备接下这一招，贝吉塔及时提醒他，纳巴这才躲过这致命的一招，不过脸上还是挂了彩。生气的纳巴甩了克林一个波，准备放第二个的时候被比克从身后一击阻止了。突然比克感知到了悟空正在赶来的路上，悟饭等到都哭了，克林也露出了微笑。贝吉塔带上战斗力探测器观察，发现四分钟后有一个战斗力5000的人会来，立马让纳巴干掉其他人，并说之后只要去纳美克星这个龙珠发源地找到更棒的龙珠就可以了。悟饭此时鼓起勇气让比克逃跑，因为比克挂了天神和神龙都没有了。纳巴则冲向了悟饭，却被悟饭一脚踢飞出去。生气的纳巴对着悟饭就是一个气波，此时比克挡在了悟饭的面前，他为悟饭完全挡下了这一招，并让悟饭快点跑。想起来这段时间与悟饭的相处，比克流下了眼泪，之后比克就挂了，天神也消失了。生气的悟饭使出了比克教他的魔闪光，战斗力为2800，却被纳巴一拳打飞，不过手有点麻，悟饭已经没有力气了。纳巴准备一脚踩下去，却发现悟饭坐在筋斗云上躲过了。悟空终于赶到现场，一声不吭的他充满着怒气，先是确认了现场的情况，愤怒的悟空战斗力急剧上升，无视了纳巴的攻击之后，悟空把仙豆各分一半给克林和悟饭，并让他们躲远一点。克林感受到悟空身上的怒气，蓄力完毕之后，悟空的战力已经达到了8000以上。战斗开始，纳巴首先攻击，悟空一脚将他踢倒，之后又完全躲过了纳巴的攻击，然后悟空站在纳巴的光头上下来之后给了纳巴一拳，这一拳是给饺子报仇的，只有一拳是给仰慕茶报仇。生气的纳巴从空中发射气波，悟空躲都不躲直接哄散，接着冲上去一击尾田金饭报仇，又给了一脚为了比克。愤怒的纳巴被贝吉塔大声呵斥，让他冷静了下来。接着纳巴使出了刚来地球的那一招，悟空躲过之后，纳巴继续追击，悟空发现比刚才厉害了一点，接着纳巴近距离发射嘴炮，悟空瞬间使出龟派气功，纳巴的绝招已经用完了。贝吉塔让纳巴下来自己准备出场，纳巴则不甘心的攻向克林和悟饭，追击的悟空使出了界王拳，一击就让纳巴无法行动。悟空将纳巴丢还给了贝吉塔，并跟克林解释界王拳就是能瞬间提升自身威力的绝招，但是对于身体负担极大，界王嘱咐最多只能用到2倍。而此刻贝吉塔把纳巴甩到空中并干掉了他，因为他不需要不能战斗的赛亚人。看到这个情况，悟空让克林他们赶紧回去，因为贝吉塔太强了。克林希望悟空能换个地方打，担心在这里会打坏其他人的身体，到时候影响复活。而悟空疑惑神龙不是已经没有了，不过克林似乎有办法，于是悟空准备换个地方。他跟贝吉塔来到一处背景比较好画的地方，双方摆好了架势，悟空率先出手，贝吉塔游刃有余，悟空先被打中，贝吉塔明显处于上风，悟空则直接使出了2倍界王拳，一拳打中贝吉塔之后又是连续的攻击，不过贝吉塔也不客气的回踢一脚，碰到实力强悍的对手，悟空又开始兴奋了。接着贝吉塔开始蓄力，风云为之色变，能量聚集完毕，天空一片干净。紧接着贝吉塔连续攻击，悟空已经是应接不暇了，用2倍界王拳躲过攻击，却还是被打破了衣服。悟空此时扔掉衣服，准备使出3倍界王拳。龟仙屋中，布玛用战斗力探测器觉察到了悟空战力急剧上升，超过21000的时候，探测器爆了。这次轮到贝吉塔被揍，悟空一拳打得贝吉塔流口水。接着悟空抓住贝吉塔的双拳，又是连续攻击，贝吉塔终于倒地。而悟空也不知道还能撑多久，看到自己流血，贝吉塔十分生气，他跳到空中，准备将悟空和地球一起毁灭。悟空也准备好了3倍界王拳的龟派气功，贝吉塔发射加力炮，悟空用龟派气功顶住，并同时发动了4倍界王拳，这才波飞了贝吉塔。一直在旁看的雅奇罗贝开心地跑过来，悟空叫他最好赶紧走。高空中，贝吉塔还没挂掉，他准备变身巨猿战斗，所以特地挑满月的时候过来，可惜月亮已经不在了。贝吉塔再次出现在悟空面前，悟空觉得只能用元气弹了。而贝吉塔突然说，悟空消灭月亮也没用。他开始解释赛亚人变身原理，月亮反射的太阳光中包含了弗鲁茨波，满月的时候能达到1700万赫兹。赛亚人的眼睛吸收了之后，尾巴会起反应变身巨猿。少数赛亚人会人造满月。说着，贝吉塔就自己做了一个，然后开始狂看满月。贝吉塔变身成了巨猿，特制的战斗服也会跟着变大。而飞到一半的悟饭感知到父亲有危险，于是他们又飞了回去。此时贝吉塔正在攻击悟空，他变身巨猿还能保持理性，并且战斗力会提升10倍。悟空这才想起了之前的事情，他才明白爷爷是自己踩死的。终于，悟空准备使用元气弹，奈何这个技能需要前摇，因此被贝吉塔打中了。悟空发动界王拳躲过攻击，却被尾巴扫中。悟空只需要10秒的时间，因此他跳到空中使出了太阳拳，趁着贝吉塔看不见的时候开始使用元气弹。
能量慢慢聚集了过来。刚刚完成的时候，贝吉塔就攻了过来，一个嘴炮击中悟空。这下悟空已经没有力气了，还被贝吉塔踩了一脚。接着贝吉塔一指戳向悟空，突然悟空单手出波，正中贝吉塔眼睛。生气的贝吉塔准备捏碎悟空，克林这时正好赶到，雅奇鲁北拦下了他们。克林说切断尾巴就可以了，他让雅奇鲁北和悟饭去前面，克林绕后准备断尾。贝吉塔注意到了悟饭，克林从后面发出气源斩，结果贝吉塔跳了一下躲过。他其实早就注意到了克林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雅奇鲁北砍断了贝吉塔的尾巴，然后马上跑去躲了起来。贝吉塔又恢复了原样。生气的贝吉塔首先攻击悟饭，又踢飞了前来帮忙的克林，接着抓起悟饭丢到了悟空的旁边。悟空让悟饭代替自己战斗，贝吉塔已经消耗大部分的力气了，并让悟饭要有信心，不然比克白死了。而贝吉塔此时又给了悟空一脚，然后狂踹悟空。生气的悟饭终于开始战斗了。悟空叫来克林，准备把元气弹交给他。虽然已经损失一半能量，却还是能够打败贝吉塔。克林握住了悟空的手，元气弹开始转移。悟饭还在争取时间，克林也凝聚出了元气弹。此时界王心电感应告知克林，用心感知那股邪恶之气，发动元气弹。克林此时顶着全球的希望。另一边，贝吉塔王子战法开始，接连出波攻击悟饭。克林此时丢出了元气弹，贝吉塔再次闪过，元气弹朝着悟饭飞去。悟空立马心电感应悟饭，把元气弹弹回去。没有邪恶之气的他一定可以。这次悟饭没有躲开，反弹的元气弹正中了贝吉塔，大家庆幸终于打赢了。此时贝吉塔从空中重重的摔了下来，克林想过去给他挖个坟，可是贝吉塔还没挂掉，他一击打飞克林，满身是伤的朝悟空走去，使出了爆发波。不过没有人挂掉，贝吉塔也已经伤痕累累。突然他发现悟饭的尾巴又长了出来，想到悟饭看到满月会变身，准备切断他的尾巴，结果被雅奇鲁北从背后砍了一刀，贝吉塔受伤倒地，雅奇鲁北非常开心。可是贝吉塔再次站起来，雅奇鲁北砍不到他，贝吉塔一脚就将雅奇鲁北踢出去。悟空此时心电感应悟饭，让他赶紧看那个人造月亮。贝吉塔预感不对，结果为时已晚，悟饭已经变身巨猿，开始无差别的攻击。此时悟空再次叫住悟饭，尚存一丝意识的悟饭转头开始攻向了贝吉塔。身受重伤的贝吉塔看准时机，切断了悟饭的尾巴，同时也被巨大的巨猿身体砸落地面。贝吉塔艰难地拿出遥控器，他的飞船飞了过来。贝吉塔准备撤退，还有力气的克林拿起了雅奇洛贝的刀，准备补刀贝吉塔，却被悟空叫停了。悟空希望放过贝吉塔，克林非常不理解。悟空觉得现在贝吉塔挂掉会非常可惜，这场比试是悟空输了，但是他内心却热血沸腾，他希望能再有一次跟贝吉塔决斗的机会。克林最后选择相信悟空会变得更强，贝吉塔则撂下狠话就走了。而龟仙人和琪琪也赶到现场，琪琪抱着悟饭很伤心。猫仙人他们也赶来看悟空，布玛因为雅木茶的牺牲痛苦不已。经此一战，饺子天津饭、雅木茶、比克天神都已经不在了。而克林之前说的复活的办法是什么呢？我是全叔，下期见。